这盘棋讲解是棋坛双子星经典对局。2007年的玉溪酒业杯，红方是王天翼，黑方是郑伟彤。开局是飞象对战骑马，红方挺兵制马，黑方呢进卒，准备形成屏风马。那红方单挺马，由于他多走一步啊，多飞了个象，黑方的话这个棋主动啊把车拿出来作战，红方的话平炮是要先出车。这儿的话，黑方就进炮，先守住不让。那这个棋啊，红方就出横车。黑方为什么不出去抓炮呢？因为这个棋没有用啊，人家可以马三进四，再马四进三。所以的话，黑方就先补象，静观其变。红方出车以后呢，黑方马上就没利用它，你到河口它就给你换，所以红方不敢动啊，先补个士。那么你出来的话，我给你对一下。这儿的话，红方抢到四路线，控制了局势。黑方的话上马到河口，让对方没有点位。接下来红方挺兵啊，找机会想活马。那黑方呢也先补个士，不着急。现在你要上马，我就卒三进威胁你。红方到这里的话选择炮二进，先看住再说，找机会可以炮二平三啊，或者车四平二。那么黑方进七卒就不给你这个机会利用啊。你要是走炮二平三，我就上马踩你，将来平炮还打你。所以红方到这里他兵五进一，意思呢给这个炮找一个出路，平炮打马，将去闪击。黑方趁机呢就推炮准备对车，红方也就打，黑方也就对。那你不对的话进去抓你炮，那你换掉他换掉还吃你炮，所以这个没有必要啊，索性呢就直接换掉了。换之后呢，双方可以说是跳过了中局啊，直接斗残局。现在这个棋，黑方的马控着河口，可以说是眼中钉，肉中刺啊，不得不拔，那就打掉。黑方吃完之后，红方上马准备踩炮，你炮一走就踩你卒，所以郑伟彤啊直接炮二进二顶住，那么对方没办法换掉的话军事，所以这个棋容易和棋。那红方就平炮，他这里呢设置的陷阱就是我要兵五进一攻你炮，如果你吃掉我换你一个，你一换上马一将啊，利用将军把你炮吃掉，这样就会得子，所以黑方这个老将会被利用，他赶快进来。红方这时候如果陷兵就等于白送呀，所以他不敢了。那么眼看这个棋啊，黑方象一落，这个棋也没太大问题，索性为了给这个棋制造机会，就点住象眼，必要时候打你卒。那黑方这棋就进炮准备打对方的兵啊，这个棋对方也就退不让打。卒三进一呢，其实他有一个马八退九啊，你这个卒吃兵踩掉没有用，所以关键他是要削你兵啊，所以他就退回。接下来这个棋呢就退炮回来，那么你吃一个卒啊，他将来就放中炮削你的中兵。红方挺兵过河，他的意思在于呢，将来平兵把这个卒吃掉，如果你飞象的话卡象眼，所以眼看这个卒要受到威胁，那他这个棋不愿意，选择一步推炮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把你兵打掉，将来还是制住你马。对方一看那不行啊，冲兵，双方进行交换，到这儿可以说是寸土必争啊，互不相让。这儿的话打一将，对方落象，黑方也是把象落回了。红方先过了一个兵，但是呢黑方有一个中卒，这儿红方就上马，黑方想要把这个兵消灭掉，但是红方也就守住不让，黑方的推炮强行要吃，红方也只能上马。那到这儿虎口拔牙吃掉，那丢掉这个兵，红方肯定不甘心呀，他的计策是回马金枪啊，吃你个象吧，如果你上象踩掉你啊，你敢象掉就闷杀了底线，所以这个象肯定是要丢啊，因为你落象的话炮没了。黑方出将啊，这儿控制对方，必要时候上马卧槽偷袭啊，但是计划还很遥远，红方根本不怕，先吃一个再说，必要时候换中炮啊。那现在黑方现在补一个象啊，抓马，红方卡住不让，黑方也是挡住炮不给他回防，还是贯彻上马那边偷袭。那这个棋红方就退马做了一个防守，所以目前来看上马这个棋暂时没用了，先落个象啊，这儿对方上要踩炮，那炮二平四把他挤住，对方终于退炮回去了。那么黑方现在还是要上马踩兵反击，这个棋啊红方走的是平炮过来，这儿黑方也就吃。红方这个意思呢，他是要走一个卧槽马，利用黑方。黑方飞象
啊，红方就回马，这里打着马准备跳将，那黑方当然不想你上，红方炮啊选择进一步，准备呢继续啊，准备向这个马，目前有中炮，它向不起来，黑方也是推炮，确保万无一失啊，必要时候可以进来逃跑，那你出来向着我，我这里就有兵马打着你，所以将来这个棋你上马还是进卒，还是没有出路啊，索性就交换掉，他这个棋利用兵种好欺负黑方。但毕竟黑方多两个卒，所以这个棋红方呢他要以攻代守才行，而黑方的话就是要做好一个防御工作，避免被对方把卒偷吃掉，将来确保双炮双卒啊去赢对方。但是这个棋因为兵种比较差，而且还缺个象啊，所以他赢棋难度还是比较大啊。那红方这棋啊一将一叫杀，这也是啊模仿郑维彤啊，但是这个棋终究是要变招啊，你不能长这么下犯规啊，最终想牵住黑方，所以呢黑方无形中相当于要少个子，他当然不肯啊上将，这时候呢推炮又开始利用中卒，黑方先一将啊顺势过河，红方呢想踩掉炮，黑方不给机会，红方落象，黑方就补士啊盯着马牵制红方，这儿红方也不动，你打掉就和棋。那追这样棋啊，黑方他愿意走一个双炮双卒啊，不愿意说是走一个炮双卒，那样比较单调。这时候呢，红方回马一踩，然后呢推炮一打，这儿的话这个棋啊再打，就是希望啊对一个子，黑方平过来。这儿你正常换掉的话，他吃掉。刚才我们说到，这个炮对上炮双卒啊和棋，但是如果是个马的话，他就不利于防守，所以炮双卒就会有赢棋的机会。所以到这里红方啊也是啊深运这个残局理论啊，他没打，选择上马继续踩象利用，黑方当然是保卒啊，红方也就踩掉，黑方平卒准备铁门栓啊，非常厉害了。到了千钧一发之际，红方赶快进炮一将，这儿的意思是骗你下，如果你下来他跳一将踩你炮，哎，必要时候推炮手下二线就可以了。那么这将棋他当然不愿意啊，所以的话就选择不推炮。那么这里啊给你换，换掉以后呢，这边一吃，对方呢终于啊把这个卒给消掉了。那这样的话，由于他少一个卒就不够赢，那么双方也就握手言和了。这盘棋讲解是弃子攻城，2007年的玉溪九叶杯，红方是蒋川，黑方是李小龙，开局是飞象对战卒底炮，这个棋啊。可以说是一个冷招，看起来好像不合理，其实呢他就是不让红方上正马，红方如果上边马的话，对方可以架中炮，那这样的话就显得比较委屈一些，所以呢红方继续挺骑兵还是要上马，那这样一来就还原到先制路对卒底炮非右向的走法。那么对这样的棋的话，黑方自然是架中炮，这儿的话这个棋你要敢上马，我就敢打你中兵。那常规思路啊，如果出车被对方牵住肯定不舒服，所以的话红方这时候不按套路出招啊，就马先进八，这步棋看似呢它不合理啊，中兵丢了，其实呢这个棋啊它正是一个改进招法，非常妙。这儿黑方上马之后出车准备要威胁炮，红方上拐角马踩炮是先手，对方也只能退，退回以后呢红方选择兵九进一，准备把车拿出，黑方虽然出车，但是呢威胁不到红方，这儿红方把车长起来，接下来黑方就卒三进一，针对红方的底线做文章，而红方的话马八进九就踩进去试图浑水摸鱼，黑方这个棋就进了一步啊，这儿的话这个棋啊进炮也是迫不得已，如果退炮的话，将来啊那红方就会有一个回马去踩将军的手段，你这里一补士他就放中车，这里看似飞象可以捉的时候他把中卒给踩，这个时候就会威胁到你的中炮，那黑方这个棋啊当然就吃亏了，所以呢追这样的棋啊黑方必须顶上来，顶上来的意思就在于他这个棋啊不需要补士，直接可以飞象利用你，那红方放中车就慢了一步棋，来不及，但是你现在还不能动，你一动打死了，那怎么办呢？眼看有狮子啊，这个棋并不担心，
蒋川选择拒酒平武，还是贯彻踩你的卒吃炮。这儿黑方啊以为吃一个子，那看似也确实吃了一个子，但是就吃了这个子之后呀，付出了很大的代价呀。红方冲兵拱着炮，黑方退了两步，看似啊还是多子，那红方选择炮八平九，直接把黑方给牵住了。黑方你虽然多子，但是你继续走马就要丢，而且人家过个兵你还缺象，所以你不敢走呀。你不走的话，他就把你牵住啊，必要时候平兵把炮赶走，那这个边兵过河啊就去危险的马。看着速度慢啊，但是黑方还没办法，所以这个弃子呀太厉害了，深谋远虑。黑方一想，我先打车吧，抢个先手，红方就出车。他的意思是我进炮再把你车封住的话，那你全盘受制呀。黑方当然不肯，他的目的主要是为了闪击啊，这个炮打车之后把车走到河口，然后以车为架子用炮打掉对方的兵，所以你现在拱炮肯定来不及啊。他把这个兵打掉的话，将来找机会就可以解救这个马。此时这个棋怎么办呢？红方兵器进，他利用就是你不能踩，否则打你车，下一步一拱炮一平兵就可以把马随时捉回，所以这个弃子可以说深谋远虑啊。那么这儿的话，对方啊平车去吃，那这个棋就不让你下，所以这样个棋的话，你一闪开，他可能啊担心这个又是一个中炮。但是到这儿啊，红方也不要了，他直接炮二平三，这个棋套路太深。什么意思呢？你现在放中炮也没用，你要敢吃我兵，我打掉你的卒，打着车还打着象，看你怎么下。对方到这里啊赶快去对啊，这儿的话红方也就对药，黑方小卒冲马也活了，看着好像不错，还威胁着红方的兵。但是呢这个棋红方呀进车就吃马，太狠了。你现在这个棋啊马必须得走，这儿随时可以追回士子，但是他也没办法啊，就上，意思是踩车我抢一步先手吧。红方顺势杀一将，黑方到这里的话，他正常如果去选择补象啊隔断，这倒是一个手段，但是呢红方有一步呀车五平四，憋着马腿硬吃你。对方好不容易落象可以看住马，车可以脱身了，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呀，人家这边啊有一步非常厉害的手段，拱兵抓炮。这个炮你一闪开之后啊，如果平这里拱双，就算你平了边啊，他马上双车一线，又是一个抓你的士。等你补士的时候，你看着吃车，人家一吃马反而吃你的车，所以他刚才拱兵就是为了给兵生根啊。现在你对车还是不对吧？红方已然追回狮子，黑方关键是缺象呀，那这个棋红方过一个兵肯定占优了，所以这个棋优势很大啊。这儿黑方呢他就选择回马顽强支撑啊，这步棋确实下得不错，但是这个局面呀受攻。接下来红方走的是兵七平八，就让开一步啊，这儿的话准备下兵抓马。那黑方也没办法，炮一平啊，这意思就是给你吃一个算了。那么这儿红方当然有吃，黑方的话炮一平五，一个闪击打车要吃炮啊，这招棋就晃你一下，先击后取，等于说如果能吃回这个炮的话，就相当于用马换了一个炮。那黑方现在多子当然满意啊，但是呢这个时候呀，红方下出了一步车五进一，太狠啊，对方必须得下，没办法。接下来这棋车二平五，现在黑方固然多子，但是呢你没办法把车赶走的话，这个炮出不来，老将啊就被憋在这里，太痛苦了。所以红方现在这个棋啊反而还有利了。那现在这个棋啊，黑方双车准备呢对一下，接下来这棋啊红方兵八进，他不让你对，这棋啊黑方一口老血喷出，这怎么下？到这以后呢进车试图呢过来去跟住他啊，慢慢吃吧。那现在这个棋红方就只管上马了，这个马上去不得了呀，你跟着顶多就吃兵，暂时没用呀。临场对方车三平八了啊，这儿红方这个棋怎么走呢？他就平兵过来。那么追这个棋的话，我们看啊，最终黑方还是走到一个平车跟炮，红方这个炮就平开，看你怎么走啊。那看似好像可以吃个兵，但是他底线杀棋啊，你不敢吃，那怎么办呢？那继续跟吧，跟住以后红方直接马五行棋，黑方想去狐假虎威一下也没用，红方强行上马，这招棋就注定了要杀棋。所以有一个上中马挂角杀棋啊，对方你必须得吃，
吃完之后人家一吃，你还不敢吃啊，一吃闷死了，所以这个棋痛苦呀。所以等待黑方就是输棋，不得不认输。那么蒋川获胜。